兄弟们，从北京路过了湖北潜江，然后这次过来参加的这个水上闯关，然后收获也是非常的丰满。给大家看一下都有什么奖品啊？鞋子、小龙虾一会儿直接吃，还有这个小飞哥龙虾，然后还有这个，还有酒，还有龙虾酱，在这边连井盖都是龙虾做的，指示牌都是龙虾做的，然后还有一个最重要的2个奖品，就是这个3克的黄金饼，3克啊，这是今天当天的日冠军，还有最后一个就是我们的双开门大冰箱，所以说收获很好啊，这次也是意外和侥幸，所以说大家看一下视频，我跑得快不快，够不够拿这些东西的资格。